大家好，我是 RMK 彩妆师康妮。今年秋冬 ，RMK 与日本新锐设计师觉内太郎共同携手合作，推出了色彩缤纷华丽的 Future 系列。今天我要来教大家如何画出即使是 OL 也能轻松打造的近未来感摩登妆容。首先，眼妆是这一次的彩妆重点，我会先用眼彩盘中的白色眼彩，在上眼皮大范围打底，接着使用粉色涂满眼窝，让眼神看起来更柔和。眼线部分先使用具金属感的薄荷色眼线液，于眼尾拉出长度三分之二的上眼线，并于下眼睑的眼头三分之二处也画出薄荷绿的眼线，然后用深蓝色的眼线液沿着下眼尾三分之二处点绘出利落的眼线，最后再刷上蓝色的睫毛膏。想要凸显五官的立体度，可以使用红咖啡色的 W 双效眉彩，先用染眉膏的这一头左右快速的上色，再不断的重叠上色，填满眉毛空隙，就能让妆容看起来更加摩登。最后在颧骨上方涂抹红润自然的假彩，并以叠擦的方式画上清透洗练的唇彩，只要简单的几个步骤，就能完成近未来感摩登妆容咯。